我已经爱上你，渴望着在一起。Hello， 小伙伴们，这里是音乐独角兽，我是顾九。面筋哥最近在抖音可谓是非常的火，他不仅翻唱了许多好听的经典歌曲，还出了自己的原创歌曲。首先，我们先来听一下面筋哥致敬伍佰的2首歌曲。听见你说，朝阳起又落，情意难测，道路是脚步多，我已习惯你突然间的自我，挥挥洒洒，将自然看通透。让我将你写在下，试着将它慢慢融化，看我在你心中是否要完美无瑕，是否依然为我丝丝不挂，依然爱我无法自拔，心中是否有我未曾到过的地方啊。突然的自我和挪威的森林都是传唱度很高的歌曲，也是许多人的 KTV 必点曲目。伍佰的嗓音特色鲜明，而面筋哥的翻唱更是让网友觉得十分相像，很有味道。我在水墨的清香里等你，像是在鼻尖下弯月城市，我把自己锁在有你的城市，只给你一把心如灵犀的钥匙。这首《我在水墨的清香里等你》是面筋哥继烤面筋之后的第2首原创歌曲，也是十分好听。节目最后，我们再来听一下面筋哥翻唱周杰伦的《霍元甲》，面筋哥更是自我调侃：“霍师傅，咱们过招，在下佛山烤面筋。”不得不说，面筋哥在唱歌的时候确实很投入，面部表情也是十分丰富，深得大家喜欢。好了，别忘了关注音乐独角兽，我是顾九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